国女团 TWICE 在台上载歌载舞，台下的观众超疯狂。这套巡回演出最终场在三月初，现在决定不会取消。歌迷又可以现场看到女孩们精彩的演出，真的非常期待。不过经纪公司贴出了公告，非常谨慎，入口处将会量体温，场内会设置消毒器，工作人员将戴口罩，接触观众的工作人员也会戴上手套。코로나바이러스로인해많은분들이걱정하고계실텐데저도미치분들이많이걱정됩니다다들건강하고괜찮으신거죠모두건강한모습으로만날길기대해요우리미추분들꼭마스크하시고손뿌듯뿌듯잘씻으셔야합니다韩国偶像双人组金国宪和宋有斌贴心录制影片问候台湾的粉丝，他们不怕肺炎疫情，三月中将会来到台湾举办见面会。由于韩国疫情没有想象中的严重，所以娱乐事业影响不大，排华的情况也比日本少。Hello， 观众大家好，我是九面，我现在人在韩国首尔一间非常大的乐天超市，因为来到韩国必定就是要 shopping。网红九面常常去韩国拍摄影片，最近他又到了首尔，体会当地的状况。九面说，在首尔还买得到医疗口罩，只是观光景点游客非常少，排华的情况他也感受不到。但是防疫还是不能掉以轻心，毕竟这次的病毒真的非常可怕。东森娱乐中心在台北报道。